欢迎继续收听《一飞权倾天下》，作者程九，播讲糖醋马蹄酥，第200章同情前线避乱。我以为你听到莫大小姐的事后会伤心得一塌糊涂，原来没有。身后传来了萧天耀的声音，他说了什么林初九根本没有听到，他此时完全呆住了。你转身看着坐在轮椅上的萧天耀，林初九脸色发白，手上的盐水瓶往下滑落。啊！林初九尖叫一声，吓得往后退了两步。就在他以为瓶子会摔碎时，萧天耀突然起身，弯腰一捞，将瓶子接住。下次小心一点。林初九脸色发白，眼神慌乱，嘴唇哆嗦了一下，才说道：你什么时候进来的？萧天耀看到了什么？刚刚。萧天耀无视人一般，将手上的盐水瓶递给林初九，然后继续坐回椅子上。你这是怎么了？本王吓着你了？萧天耀一脸平静，完全看不出什么特别的。林初九盯着他看了半天，也没有发现什么异常。这是怎么了？吓离魂了？萧天耀坐在轮椅上，姿态潇洒，气度从容。林初九也不知他这一句是随便说说，还是有意试探。林初九暗暗调整呼吸，平定心神，转身背对着萧天耀道：没事，刚刚被吓到了。他知道萧天耀很早就到了，要不然也不会听到莫清风说的事，只是不知萧天耀什么时候进来的，有没有看到他凭空取物。不过萧天耀不说，他也就当作不知道好了。这么一想，林初九就冷静了不少，尽量无视萧天耀的存在，将药水瓶挂上，然后给产妇输液。调整好输液速度，林初九又拿起之前写的病历卡，在上面涂涂画画。林初九竭力让自己看起来很忙，完全不跟萧天耀说话。萧天耀也极度配合，静静地坐在角落，并不吭声。刚开始，林初九还会时不时地抬头看萧天耀一眼，发现萧天耀根本没有看他，坐在屋里也没有什么影响，也就渐渐的习惯了。两人共处一室，再加上一个不能说话的病人，虽称不上温馨，可也不觉得尴尬。萧天耀不负责任地抛下所有公事外出，可把刘白和苏茶累狠了。萧天耀丢下来的事，他们两个都要做。虽说萧天耀已经安排好了，可一应琐事也需要去落实跟进，遇到突发事件也需要他们根据实际情况估计决定或者调整计划。以前不觉得天耀有多忙，现在他突然丢下一切不管，我才知他平时有多忙。刘白简直要跪下来，他生来就不是处理这些事儿的料。其实天耀真的没有多忙，他只要开口交代下去就好。苏茶也累得不行，直揉眼睛，他好想睡觉。你也可以学天耀交代手底下的人做呀。刘白打了个哈欠，苏茶立刻跟上，眼泪都飙了出来。我不行，有些事我必须问清楚，我不是天耀，我不敢保证自己的决定完全正确。天耀什么时候回来？刘白完全不想动了，直接趴在桌子上。王妃不回来，他就不会回来。不过我听说，下午王爷好像差点要回京了，不知怎么又回去了。苏茶一说起八卦，就来了精神。这事儿只有刘白知晓，萧天耀身边的护卫都是刘白一手训练出来的。这些人有事儿也会报告给刘白知晓，
刘白也不觉得有隐瞒的必要，大大咧咧地道：“天耀被王妃给耍了，以为王妃骑马回京了，这才带着人追回来，结果走到半路就收到消息，王妃根本就没有回京，中途就折了回去。”王妃居然敢耍王爷，她惨了。苏茶幸灾乐祸地说道，难得不同情林初九。苏茶现在真的没有办法同情林初九，要不是林初九跑到庄子上去，他和刘白也不会忙成这个样子。所以林初九还是受点惩罚吧，只有学乖了才不会乱跑。下午的事闹得极大，苏茶和刘白知晓了，一直盯着萧天耀的皇上当然也知晓，只是他并不相信萧天耀下午声势浩大的出行是为了追林初九。白玉墨家这么巧就被你遇上了，你真当朕是傻子？皇上更多是认为萧天耀此举是为了掩饰他与北域墨家人来往。北域虽是东文的领土，可却是东文的特殊存在，由北域王治理，东文几乎插不了手，每年也只能象征性的收一点税收。第一任北域王与东文开国皇帝是亲兄弟，皇帝登基后将北域赐给自己的亲弟弟作为封地，并许诺北域王世代传承，只要北域王不反，东文皇帝就不可削王夺封土，也不得宣北域王后人进京。北域王世代守着北域，现任北域王与皇上是同一辈人。现任北域王没有什么大才，也没有什么野心，但下一代就不好说了。北域墨家在北域是做粮草生意的，在北域权势极大。莫清风的姑姑就嫁给了现任北域王，不过生下一个孩子就死了，而那个孩子天生有心疾，无法担当世子重任。北域王的现任王妃出身普通商贾之家，但她有一个好儿子，文武双全，在18岁那年就请封了世子，与单家大少交好。北域的情况很复杂，北域几大家族权势也非常大，皇上轻易不敢动北域，也不敢染指北域的势力。现在见萧天耀居然在他的眼皮底下与北域人搭上线，皇上简直要气炸了。他这是在威胁朕，有北域支持又如何？北域王敢反，朕就敢平了北域。这么多年下来，北域与东文皇室的关系越来越远，北域算是东文历任皇帝的一块心病，只是北域王一直不反，东文的皇帝们碍于祖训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北域越来越强大，甚至成为东文的威胁。皇上在桌面上敲了两下，一直在暗处保护皇帝的密探头子立刻出来，跪在皇上面前：“圣上，派人盯住北域墨家，朕不希望有意外发生。现在东文还不能乱，他也没有精力攻打北域。”属下明白。密探头子立刻点头。皇上又道：“去一趟天葬阁，朕要知道萧王的腿到底好没好。一切计划都建立在萧天耀双腿无法行走上，如果萧天耀的腿好了，前线必乱。”本章完。